开始进入秋天了，现在天气非常凉爽，很适合来看房子，所以今天我要带大家来名古屋这边看房子。如果您也想来一场与众不同的旅程，邀请您安排一场富士山的露营，除了可以陶冶一下身心灵，还有令人羡慕的打卡拍照点。有兴趣的朋友参考第一则留言哦。我们今天来到这地方是名古屋的新荣町跟千总站附近，那边就捷运站。捷运站在前面那边400公尺的一个地方，这个十字路口。那名古屋最核心的信义计划区呢，就是荣，它也叫 Sakai。大阪有一个地方叫界，也叫 Sakai， 所以就这里离 Sakai 就一站哦，荣町到新荣町到荣町就一站而已，所以你要到信义计划区才一站而已就到了呢。然后这边呢也是目前名古屋最贵的区域，就中区就是他们有一点像大阪的中央区、北区那一个感觉跟意思啦。阿志来名古屋看房子就是找阿志就对了。会讲中文哦，会讲中文的日本人在这边又做中介，然后又在台湾留学过的人，只有你一个吧？应该没有其他人的吧？要找到这样子的条件，大概只剩阿志你一个人了。所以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你特别跟我约这里，是不是说这边有什么房子可以看？哦，这里这一区算是中区离 Sakai 很近的地方。那它千总站在下一站，是不是？在前面而已。那千总站就是千总区吗？千总站就是千总区，对。那千总区就是有钱人的区。有钱人区。那中区也是。中区也是商业区，热闹的区。热闹的区，然后又是有钱人的区，又是。就是信义计划区，你知道信义计划区啊？最热闹的地方嘛，所以这里就是名古屋的信义计划区，对，这意思嘛，然后附近其实吃的东西也有。我们在日本这边买房子，如果有一个便利商店，会不会加分啊？有，会加分。在台湾如果便利商店先加10万，对啊。这边也是就对。那你说房子在前面是不是？那我们往前走咯。你是不是也想在日本拥有一间属于自己的房呢？想度假的时候就可以住自己的房子，但又不想闲置在那边缴交高额的管理费以及修缮基礼金。这时候您可以考虑日本的一户建，委托给民宿公司来管理。平时闲置的时候可以赚取租金报酬，来日本度假时又可以住自己的房子，未来退休时又可以拿回来自己使用，超适合我们的。欢迎一起来日本大赚观光财，有需要的朋友欢迎参考第一则留言。阿志说到了哈，就是这一个，感觉也是很新那它旁边的它的邻居全部都看起来都是这种比较新的大楼，像那边也是，旁边有一个停车场。其实他们停车场真的都，这在台湾应该，这应该在台湾就盖店面来租了，不会这样。3格是能租多少钱呢？但是这边就常常有这种的停车格，然后1楼的部分呢，它就是有设计一些停脚踏车的区域，都不是停车，都是脚踏车停车场。好了那我们就直接进去咯。这边1楼的大厅拉比看起来也是干干净净，很整齐，很新到了这个感觉是做的比较高级一点。它是封闭式，它不是开放式的。我们再往这边走，这边先进来开个灯，开灯了。阿志，这个是什么房型？这是 1LDK。所以这一栋应该是比较属于这种小房型的居多了看到这个有一个玄关区，可是它这一区没有设计鞋柜。鞋柜在这。日本的房子是一定会有这些基本配备的然后转过来 1LDK 就是一间房间而已但是它这个不是普通的一房它这个真的是日本，如果你敢叫 1LDK 的话，那它的空间其实这些基本的什么浴室啦、厕所啦，然后甚至是厨房，基本上都跟一般的3房都有一个基本的大小，不会是那种很小然后这边柜体。这个都有用过的痕迹，但是基本上都很新跟新的没两样。你看它这个壁纸，这5金件然后你看这个是暖风机它这个暖风机好像也比较特别呢。这好像比较高级。然后我们看里面这是浴缸不是全尺寸的，但还 OK， 还蛮大的。
啊，这到底是什么？这个里面有暖房有三温暖。哦，这个是三温暖哦对。哦，上次我看另外一间有这个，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哈。然后也是恒温的浴缸哦，这边基本的配备这些都会有。然后看它的电闸，不会因为它是小房型，然后就做的比较潦草，不会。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哈，一房也是要收纳空间的哦，这种都是单身贵族，不是那种就是不是那种小套房啊。然后看到这个有没有？这个厕所马桶呢？你看它虽然只有一个马桶，但是它的空间呢不会是那种很小很幽闭的，其实也蛮大间的。你旁边还有收纳柜，然后转过来这边就 LDK 哦，它的厨具。基本上这个厨具就跟台湾的这种三房的厨具一致型，它这个都做比较大哦。你看这3口炉哦，一房做3口炉是怎样？对啊，做比较高级，比较高级，所以这是高级的一房的。你看它的这些柜子的配件都给的比较完，五金件也给的比较完整，然后冰箱放在这里。如果你自己一个人住，你会买这么大台的冰箱吗？对，所以这是比较高级的一房，单身贵族的那一种了哈。然后我们转过来，这个是客厅。房间呢？这是房间吗？不是，房间在那边。哦，房间在那边。哦 ，OK， 那这有收纳柜。好，客厅的部分这样子。好，然后这个房子，因为它有做新风系统，像这个，日本的新风系统基本上多数的公寓都会做，它新风系统不像台湾还要特别去设计一个抽风的通道，然后要一台机器，他们都利用这种对流的方式让它自己产生循环，不像台湾你还要再花钱啊，光做那个新风系统要花很多钱，然后建商还要再做很多的这个就是特别有这样子规划的房子才会有新风系统，但是在日本我看到很多，我看应该有6-7成的房子都有新风系统。然后这边呢，它是一个拉门，可是它这个房间就是暗房了，它就没有那个对外窗，没有采光，所以它做这种拉门的，一般，就专门睡觉的。可是房间也蛮大间的哦，不小间，然后它的衣柜也都蛮完整的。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 LDK 的空间哦，餐厅的部分，餐桌放这里，然后这边就客厅，客厅大概是这样子。电视在那边，所以我们沙发放这边是可以的。可以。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有鸟大便所以这边有可能会有鸟飞进来，是不是？我看到很多日本的公寓，它外面会做一个网子，那个就怕鸟飞进来，是不是？哦，然后你看，它的这个晒衣架基本上都是在这个栏杆的下面，不会让你再从外面看进来要看到你的内裤啊。如果就是会有那种衣服挂在外面围墙的，基本上应该都外国人比较多，对不对？日本人应该都会挂在栏杆下面。不让人家看哦，比如说阿志喜欢穿那种豹纹的，或者是性感的，一听啊不要紧哦。这个还有一个逃生通道，大概是这样。然后我们往这边走，看出去的就是也有一段动距啦，不会说让你觉得说，在市中心你会不会很幽闭，很就是看起来很闷那种感觉。这个房子还好，阿志。这里叫新荣町，我们刚在下面看嘛，所以等于说我们到信义区很近，算是一个机能区。像这种区域是不是日本人也会比较喜欢？也会喜欢，不会想在最热闹很多人，然后很杂，很多观光客或者是很多人在那边上班，但是他又机能又好，又不想离那边太远，所以那边应该就是像这种区域应该是最适合就日本人也会喜欢的区啦。对啊，日本人比较喜欢。好，那我们好好分享一下这个房子。这个房子坪数几坪？这个房子的坪数是40，大概40平方米。再加上那个阳台，差不多40平方米，对不对？40平方米做一房，好像也算是很大间呢。我在大阪有时候看到40平方米已经做到2房去了。大概1LDK的话就是30、32、30，但是它做到40，稍微大一些了哈。OK， 那40平方米的修缮金大概多少钱？修缮金大概2万到3万。2万到3万，这个算比较贵啊。再加上管理费啊，对，因为这个房子比较新嘛，所以就管理费、修缮金也会比较好。1楼有冷气，1楼有冷气哈。然后这样子的话，它的这个40平方米的使用空间，屋主开价多少钱？3360万。3360？对。一房卖3360，好。那这样子这一间大概可以租多少？这一间大概可以租13万到14万。13万到14万，这样报酬率大概多少？大概5%左右吧。5%左右，名古屋差不多5%是一个基本。是一个，就是如果是那个什么，就是除非是一整栋啦，如果是那个什么1个房间、2个房间而已的话，就差不多4-5%。
哦，连这么新都有办法到5%，这么新，对，就是这间比较特别一点。这边的，因为它可能暗房，对不对？通常都是那个什么4%到4.5%，这样子。4%到4.5%。对。OK， 好，那如果说对这个房子呢有兴趣，或者是你想多了解一些日本房地产资讯呢，也可以加入我们群组，我们有一个社群，里面有1000多个好朋友在里面讨论日本的房地产资讯。那如果你是最近想要多了解名古屋，特别是名古屋的这个好朋友们呢，也可以问一下阿志，这边有扫描 QR code 可以加入他的官方账号，或者见第一则留言处可以加入他的 LINE 直接问他。那如果你是最近有计划要来名古屋看房子，也可以请阿志帮你安排哦。我们今天感谢阿志的分享，我们下次见哦，拜拜。如果你正计划来大阪旅游，那你可以选择 Ruby 他们公司的民宿，这里有一个像家的客厅，还有像家一样的餐桌，可以去超市买和牛回来煮，还有帮你洗屁屁的免治马桶，有洗衣机，出门不用带那么多衣服，体验正宗日式的房间。欢迎来找